要在大蒜里面套种水果玉米。大蒜距离收获还有一段时间，现在把玉米种下去。等大蒜收获的时候，玉米也有10来公分高了吧？节省了时间，可以让玉米早点成熟。水果玉米的种子是瘪的，发芽率比其他品种低一点。一个坑放了3、4粒，省得补种。哎，妈妈在啊。这一垄菜地是1.5米的宽度，一排种3学，总共套种了5排。昨天又刮了大风，我的番茄架子是纹丝不动。上次狂风之后补种了一批豆角，出芽还蛮快的，基本上全都出齐了，该揭开地膜了。那天拔老菜园的苗子，有网友说应该留着。首先留着的话，我舍不得退租。其次呢，那些菜苗全部被大风刮伤了，所以我才赶快补种了这一批。留着也是活不好又死不了的样子。挨着豆角的这是补种的黄瓜，也都出芽了。红皮土豆长得好旺盛，花骨朵也不少，现在应该是开始长土豆了。把花摘了，让营养回流到根茎上。黄皮土豆的长势弱一些，不知道是不是种早了的原因。明年不再抢枣了。昨天栽的2颗贝贝南瓜，应该是活过来了。已栽的这一批甘蔗苗开始分渠了，这个密度已经够了。太密了，甘蔗会太细，长出来的小侧芽一律不留，都掰下来丢掉。想给新菜园的豆角和黄瓜除草呢。小朋友喊回家，老菜园的豌豆熟了，摘点回去炒着吃。今天晚上炒小豌豆给你吃好吗？今天晚上我来做。那你一会儿回去负责剥。好，我们合作吧。好的，你做我剥。豌豆才长大的时候，小朋友每次来菜园第一件事就是摘豌豆吃。刚开始不够吃的，现在吃不过来了。摘回去把豆子剥出来，炒一炒，又是一盘好菜。摘的这些够一盘了。妈妈称称它的重量。好。妈妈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好像就在这了，妈妈。哦，一会儿就给你摘桑叶，对吧？对呀。掐一些茼蒿回去，再不吃就老了。装一起。啊？不要装一起啊？为什么？就是不要装一起。包菜旁边有一颗鸡腿芥蓝，胖乎乎的。菜摘好了，到新菜园给鸡喂点干粮，它们都挺精神的。希望不要被黄鼠狼霍霍。收工回家了。今晚做的是油鸡吃，先把皮录香。有小伙伴让我赶紧把剩下的2只胡须鸡吃了，才2斤多，真的下不了嘴啊。鸡录好了，放生抽、老抽和白酒，加点生姜和蒜头，倒入开水煮鸡。找不到冰糖，放1块红糖吧。这样做的鸡，我老公和女儿都超爱吃。很多时候我愿意在菜园忙碌，不愿意在家研究吃的。体重吃上去很容易，减下来就有点费劲了。